万万没有想到，原来苹果和山楂干搭配在一起，没想到作用这么厉害，解决了很多人的大烦恼。村里老中医用了一辈子的土方法，做法简单、省钱又实用，但是知道的人不多。那么赶紧跟着视频来看一看吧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鹏鹏美食坊。苹果是我们非常常见的一种水果，现在由于大棚的存在，一年四季都能吃到它。因为苹果它不仅脆甜多汁，口感好，而且营养价值也是相当的丰富。它含有丰富的碳水化合物、膳食纤维、蛋白质、胡萝卜素以及多种维生素等等，所以苹果深受很多朋友的喜爱。而山楂干是药食同源的一种食材，常见方法是拿来泡水制作零食，比如说大家都喜欢吃的冰糖葫芦串儿，山楂就是里面的主要食材。然而，今天我们要把山楂和苹果这两种食材搭配在一起来做，相信有很多朋友都没有见过吧？那么别走开，咱们接着往下看。首先需要先清洗一下苹果，先用水把苹果表面淋湿，这样方便清洗。洗苹果的时候，可以建议把果蒂和果茎部位给它抠一抠，这样能将里面的脏东西给它清洗干净。当然，洗苹果只是用清水是洗不干净的，因此建议撒上一点食盐。食盐不仅仅有清洁作用，还有摩擦感，最主要的是还可以去除苹果上面的农药残留以及脏东西等等。当然，无论是食盐或者是食用小苏打来洗都是可以的。但是洗苹果千万不要只用清水哦，直到用盐把整个苹果搓洗一遍。最后，我们再将苹果用水给它冲一冲。通过这样的方法洗出来的苹果才会更加的放心，吃起来也会更加的健康。洗好苹果过后，咱们用刀把苹果给它切成两半儿。切好以后，把苹果核给它也去掉，因为苹果核它的口感是偏酸偏涩的，因此建议将苹果核给它去掉哦。去掉苹果核之后，只需要用到其中的一半苹果，把苹果再次给它一分为二，然后改刀把苹果给它切成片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，制作视频不易，请用你发财的手给我点个赞吧，你的每一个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以及鼓励，谢谢。切好之后，先把苹果放入锅中，接下来可以准备3克左右的山楂干，然后3到4颗大红枣，先往碗中加入一些水，水不要太多。因为山楂干和红枣表面凹凸不平，容易藏纳灰尘，因此这里建议加入一勺面粉来洗，因为面粉它的吸附作用相当的强。通过这种方法来抓洗，可以把红枣和山楂干清洗得干干净净。而如果直接用清水来洗，其实是非常难以把红枣和山楂干表面藏来的灰尘给它洗干净，那样使用起来就觉得不卫生了。稍微抓洗一会儿，我们可以看见碗中的水已经变得很脏很浑浊了，说明这个清洗方法还是非常的不错哟。洗好之后，把红枣和山楂干捞出，
然后再次放入一个碗中，用水清洗2-3次即可，直到洗红枣和山楂干的水变得清澈为止。如视频中这样，可以看见，只需清洗第2次，水已经开始变得干净了。洗好之后捞出，放入碗中。这里需要用剪刀把红枣给它剪开，因为红枣它比较大，剪开可以让红枣当中的成分释放得更加充分。不知道平时你们用红枣来泡水、煮粥、泡茶之类的，有没有把红枣给它剪开呢？处理好之后，把红枣和山楂也倒入锅中。接下来往锅中加入纯净水，大约在500毫升到600毫升左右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先开大火将锅里面烧开，因为大火可以更快将锅里烧开，同时能够把食材当中的成分更快的煮出来。最后只需要再转小火煮上15分钟左右，然后开锅。一瞬间你会闻到浓浓的苹果香味以及山楂的味道。这时候我们可以用勺子盛出汤汁看一看，汤汁还并不是特别的浓郁，看起来感觉还没有将食材当中的成分给煮出来，因此还得盖上盖子，给它煮上几分钟。最后关火开锅，真的太香了。再次盛出里面的汤汁看一看，现在汤汁的颜色已经浓郁了许多，说明食材当中的成分已经大多数被煮出来了。这样一锅苹果山楂水就煮好了，然后将它盛入碗中。当然，如果觉得现在的苹果不好吃，我们也可以把它过滤出来，因为现在的苹果经过熬煮，它当中的大多数味道已经在汤汁里面去了，吃起来虽然软软的，但是口感特别淡。当然了，最好是将这些苹果也全部吃掉。相信视频看到这里，有的朋友已经知道了这一碗苹果山楂水的作用了。那么你可以在下方评论区分享出来。当然，如果你还并不知晓，也可以在网上搜一搜哦。在这里该说的不能说，只能告诉大家，这是村里老中医喝了一辈子的土方法，坚持喝你会有惊喜和发现哦。你们也赶紧把苹果用这种方法来试一试吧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，拜拜。